聊一天给我穿小鞋，给我上眼药。整出高跷的感觉了，这个穿的，对呀，你看这穿。
方便，像个机甲。哎，平时有你看哥现在这脚型吧，平时有内增吗？你这个鞋是专门给大拇指穿的是？我这还有声呢，顽皮吗？真像啊！来吧，猫黑粉太像，排队是接着，排队呢？接着啥呀？他不排队的，排队排队。没有人管他，妹姐，他是来不了啊，他是滑轮的。滑轮啊！哇！怎么办？我去救他。我说明在 A， 但没有一个人。救救我！走。这太好笑了。我就知道他来不了，他说救救我。救救我！我们到达的成员，我们先把大家的麦克风给大家带上。轻装小哥，现在有一个鼓手。当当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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大家早上好，我们在餐厅里为大家准备了丰盛的早餐，但是数量有限，率先进入餐厅的成员才有机会享用。那你让潘婷来干啥呀？他基本就进不去了，而且进去也没吃的了。但是在进入餐厅之前，大家需要完成一项挑战，抓住相貌舞的彩带尾巴。哦，我们在彩带的末端贴了标记，要在20秒内抓到标记点之后的彩带，如果没有抓住或者抓到了标记点的前半段都算挑战失败，就要排到队垒等待下一轮的挑战。率先进入餐厅的前5名成员可以享用营养滋补的参鸡汤作为早餐，其余的2位成员只能提供给你们白粥和辣白菜了。参鸡汤，哎呀！第一位挑战的成员是沙哥，来，3、2、1，开饭了。失败，太难了。就哥就想喝碗鸡汤补补，昨天寒着了。请深深准备，开始。挑战成功，恭喜周深。区别这么大呢？他该喝点参鸡汤补补。有什么经验没有？跟我分享一下。就抓他。谢谢啊，谢谢。用手啊，一定要。经验分享的真好。陈哥挑战。就他老眼昏花的，肯定。哎，你怎么也是被？哦，失败，失败，后面是一个大失败。白粥预定，预备。百路挑战，请准备。完了，这失败。这比想的难呢。下一位。黄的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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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黄的。失败，好的。哎呀，哎呀，哎呀，哎，这家伙，不喝了，不喝了，我要喝白粥，烫死我！又轮到沙哥挑战。哎，哎，白粥，白粥。哎呀，还守株待兔呢，还守株待兔呢，失败，就是白粥命。在哪儿呢？在哪儿呢？在哪儿
在哪儿呢？哎，谢谢。你俩白粥居然喝上参鸡汤了，真的是。哎，来，让我给你们喂白粥，来。哇！为什么？哎，喂白粥，喂白粥。小伙，你是晕了，开始这速度有点降下来了。最该不抓住的人，你给让他抓住了。哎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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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呦呦呦呦呦！我好吓人啊！你就喝白粥吧，白粥吧，就喝白粥吧。好吓人！好吓人！好吓人！这隔空取物，这招已经在江湖上失传已久了。你是认真抓的是吧？我不然呢。我怎么了？我怎么我不？你看着我不是正常抓，我怎么用了什么武力的手段吗？还剩最后一份参鸡汤。参鸡汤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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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参鸡汤。我就尝尝这招。别闹，别闹。二十秒倒计时。二十秒倒计时。快了，快了。五。一点点往后蹭，来下一位。我都不给他捣乱，就他老眼昏花的肯定管。最想喝参鸡汤的人没喝着。啥子？白粥也很好喝的。那恭喜陈哥可以拥有最后一份参鸡汤。那我可以进去了吗？可以了。白粥区域在这里。白粥，哎呀，白粥就白粥吧。参鸡汤的请往里坐。哦，就是喝白粥的命啊。哎，参鸡汤啊。参鸡汤往里走。来，过来，白粥。还几个参鸡汤？你们都是参鸡汤，就我跟沙爹是白粥。现在来为大家送上你们的早餐。先送参鸡汤。可以啊。为什么白粥就在边上？为什么不先上？你得先看我们喝完汤再喝白粥。这么豪横吗？哇！看这里面塞的糯米饭。哇！还有参，你看看这儿，哎，参也得嚼了。看，好大一个。哎呀，你瞧沙哥这酸的哟。我就想喝点白粥，其实。谢谢。哎，还给你们放了枸杞呢。早起任务获胜的五位成员现在正品尝的就是参鸡汤。参鸡汤是朝鲜族的传统美食，美味又滋补，极具营养价值，是将特选的童子鸡与高丽人参、当归、枸杞、大枣等十种药材混合炖制而成。这个白粥就是一个非常甜糯的大米，用这个白水熬制了9981个小时之后的那个汤做出来。这个是它的这个那个对炉火纯青，还有两颗枸杞，就像点睛之笔一样放在了这个白粥之上。哇，这口感真的绝了！来，三二一，上链接。沙姐，你要不要来点鸡？给你个鸡腿，要不要？不要。从昨天晚上范丞丞那么叫嚣让我们去帮他抬东西，你就看出沙爹的骨气了。人穷不能志短。哦，那咱们这吃参鸡汤的都没人说话，就你那喝白粥的啪啪的，就知道哪个是真的好吃。我们这多安静啊，都吃的，最后他自我安慰，你知道吗？我跟你讲，这个咸菜啊，还真就得配着白粥，对，配参鸡汤都不对了。我上后厨看一下。哎，后厨，再来碗粥。还有一碗，有，来给你送，给你送，马上。我拍他，他进去端鸡汤去了。我告诉你，等一下，看看，谁抢了？姚弟弟在这在抢参鸡汤。看，哎呀，没有奖，谁抢了？谁抢了？我看那儿有多余的，我就看看。后边有两份。阿爹没事啊，参鸡汤会有的。我觉得中午就会有了。下一个游戏还是参鸡汤，看他们还能不能喝下去。
大家也都品尝的差不多了。那么现在为大家公布一下我们今天的任务。今天的任务就跟参鸡汤有关啊。啊，那谢谢，我们没喝，一会儿咱俩回去休息。好，嗯，今天大家会分成两队，化身成为延吉两家经营参鸡汤店的员工进行竞赛。晨哥、沙哥、白鹿、大勋是一组 ，Baby、周深、程程是一组。稍后我们还会有嘉宾和大家见面。哦，我们家这四个是成员是什么人物关系呢？一个老父亲。一个老母亲，每天凌晨四点半，老母亲起来熬汤。我啥活也干不了，每天就是呆子，就会吃。嗯，傻儿子家里。对。咱们那个店就年轻一点的啊，都请的智能 AI 员工。我们一看就是那个最火的那家店，年轻化的。那么现在就请大家回到各自的房间，洗漱，换上队服之后，我们就要开始今天的竞赛了。哎呦！早安啊！哎，一看我们这个就是从颜值上就有一定的压倒性。我们是一家这个百年的参鸡汤的老店，这次来这个延吉是来采购，要采购一点新鲜的食材。食材，我们参鸡汤可好喝了，美容养颜，看把我们三个颜值喝那么高，然后还可以喝完嗓子还能好。平时都是这样这样的，喝完参鸡汤就。但我刚才看后面还有四个那个黑心的商店，这吃完头发眉毛全掉光，然后你这个说到像大家肉眼可见，谁头发掉光了？都掉光了，没看到吗？那个黑店出来吧，出来吧，来吧。哎呀，靠边靠边，让开，把 C 位让开，延吉。有一家百年的参鸡汤老店，就是我们四位啊传承者，看得出来确实传了好几代了。而且我们这个百年老店还有一个镇店之宝，我们所有的百年老汤都是拿它熬的，屏气凝神啊！注意，三、二、一，给大家看看。嗯，黑店啊！啊，真的是人参鸡啊！人身攻击。这个其实就是我们的一个代言，这不叫什么那个叫玩偶，这是我们的一个吉祥物周边吉祥物，这是我们吉祥物。哎呀，我好想拍个照啊！这个人身攻击真的有点好笑啊！啊，干嘛呢？就这么蹭啊？大家是两家参鸡汤店的员工，今天之所以来到这里，是因为。最近听闻了民俗园上新了一批上好的人参，所以你们都赶来进货了。除了你们在场的七位，你们两家店还各自有一名员工把你们店里的招牌鸡汤带来了，让我们欢迎他们。在哪里呀？还有两位，还有两位在哪里？来了，人家来了。哎，大家好。哇，好帅啊。Hello.欢迎！你的画里越来越常出现我没听过的朋友。我是今天的小帮手，对。Hello. 欢迎！挺好，一小伙子就加入网红店了，你知道吗？哇，你看我们的店，哎呀，我们的店员。亭亭玉立啊！哎呀，看看我们店员，这亭亭玉立啊！哎呀，小高跟还能跑起来！哎呀，欢迎！啊，你们好。咱自我介绍一下。哎，大家好，我是世博玉。你带来的是什么？是什么？我带来的是心灵鸡汤。心灵鸡汤。人生的幸运是靠努力而来的，世上没有不劳而获，天上掉馅饼的事，今天又是崭新的一天，好好努力吧。
哎呀，这几句你真应该送给你的队友们，天上没有掉馅饼的时候，好好努力啊！你们组人身攻击。我是十二下班。大家好，我是孙珍妮，今天给大家带来毒鸡汤一份。给他们组的吧？给他们，肯定是给他们的。哪边是百年老店？不显而易见吗？别紧张，姐妹，姐妹，有点紧张呀。好，送给他们啊，送给对面的。就算失败了99次，我也要努力去凑个整数。没毛病，这毒鸡汤还挺鼓励的。今天是运动特辑吗？怎么了？没有，孙珍妮在来的路上，在飞机上一直在背乘法表。就是他可能以为跑男是个，对，我被吓到了，我以为你们就是有什么智力。背乘法表会有很大的帮助吗？会的会的，我怕就是一下子想不起来，就是做一些数学题。我说实话，今天无论是体力还是脑力，我们都没问题，因为我刚才摸了一下施博宇的胳膊。哦，全是人参。里面装这得每天都得来人参做的吧？都是人参。我摸了他一下，我摸了他胳膊，直接把我手给崩开了。全是脑力，全是脑力。他胳膊只是人参，你摸摸这树根，这样老树根。百年树根呢？再次欢迎今天的两位嘉宾，欢迎两位。欢迎，欢迎。我们蓝队今天只有四位成员，凯哥因为身体原因，现在还在房间里面休息，所以很遗憾无法参与今天的参鸡汤之争。他在不在结不影响结果，他只会拖累我们。那因为蓝队今天少一位成员，为了保证今天竞赛的公平性，你要参加。我可不想参加。什么叫你可不想参加？来吧，试试。不要人身攻击。为了保证今天竞赛的公平性，在今天的最后一个环节，我们会为蓝队增补一名外援，来帮助你们更好的完成比赛。哇哦！延吉县长的艺人，这么快。跑男的影响力有多好？这么牛。现在两个店铺的员工就都已经到齐了。我们都知道一碗好的参鸡汤离不开好的人参，我们现在所在的延边州是中国人参的主要产区和集散地，延边人参也被誉为参中之王和百草之王，所以今天你们两家店铺就要在这里展开一场人参宝藏的探寻竞赛。还需要捧场，还需要大家，这家伙那意思就是你们要给点掌声了，你们了，反应的，咱后边观众咱一起啊，来，一二三，哦。因为精品人参的数量有限，每一个环节之后获胜的队伍可以暂时获得10颗人参，另外一队获得5根人参，通过这样的方式为自己的队伍累积人参。但是最终能否把你累积的人参全部带走，就要看最终环节是否能胜出。啊，说实话，今天这么大一颗参都给啊？你赢多少就给多少。所以前面大家要尽可能的获胜，为自己的队伍累积更多的人参。哇，这个想要努力一下了。可以记，可以记是吧？可以记。OK。这个可以记是什么？带不动是吧？不是，你连邮寄的钱自己都不出。不是，你不能这么要求。你能送点酒吗？一块泡了泡了泡了，深酒哥。好，那我们奔跑吧人生之后就出发吧。奔跑吧人生。来吧，粉队最右边。哎呦，脖子睡歪了，感觉不知道要怎么下来。等会让静姐弄一下。我都说了2年了，想玩泥潭，我就剩一个泥潭了。朋友们，一会儿能照顾我一下吗？咱俩就浅玩一下可以吗？我脖子也动不太了。可以可以。我猜测有可能是到泥潭里挖人参，可以抢你们那个人身攻击，有可能。这不会是那个枕头那个吧？我的妈呀！一会儿我们进去先做个面膜，先防一下晒，行不行？说的挺好，一进去。太狠了！这是个什么玩意儿？不能来！
哇哦，到了。欢迎大家来到龙井良田百事运动假日景区，这里以自然生态资源为依托，将农业、体育、民俗与文旅相结合，打造以智慧农业、运动休闲、度假康养、团建研学等为主要内容的综合性景区。在这里和你们相见的是一直以来的老朋友泥潭。期待了两年的泥潭啊，这东西可美容啊，我跟你讲。想哭。闪亮登场，每轮任务两队成员出战，在倒计时结束后找到摄像机拍摄的圆台，哪队成功站上台子并且出镜的成员更多则得分更高。不是，就高不入，不就在中间吗？没有，他要选中摄像机，他不知道是哪一个，对吧？不知道是哪一个吗？对，由裁判操作的这台摄像机会左右移动，指到了哪一个台子，那大家就要争抢这个台子。倒计时十秒之后，我们会拍下圆台上的成员照片，最终在台子上且五官露出来的成员，谁以积一分？不是，他这脸上糊的全是泥，算露五官吗？算，算是吧。就是看看你在不在镜头里。对。然后每一轮开始之前，我们会请两队来抽取一位幸运星，成功拍到他的照片可以积两分，其余成员得一分。但是因为蓝队今天只有四位成员，所以你们每一轮可以抽两位幸运星。哇哦！来吧来吧来吧。是不是感觉穿鞋走不动？还好还好。嗯，走吧，咱下去吧。你不期待吗？底下是塑料布是吧？是期待，就这。你感觉是不是穿鞋走不动？能走动啊？是吗？哇哇，爽吗？这感觉？哇！我的妈呀，这儿好深啊！哇！还没开始。啊！这么快就泥潭大战了？来吧来吧来吧，你就对付那个人参娃娃，我对付橙子，我对付沙哥，我必须杀他。等一会儿先会为大家播放音乐，跟着音乐在泥潭中跳舞，请出歌。是不是这儿有个麦人呢？在我后边干啥来了？干什么来？干什么来了？干什么来了？哥，哥，你要这样的话，现在是跳舞时间啊！啊，还没有上去呢。真蛮力，没有智商。OK， 我知道怎么玩这游戏。OK， 开始吧，真正的开始赛，咱干试一把，试一把。别，什么意思？啊，不行，不行！
已经开始了。什么意思？你再说一个。王强，这是玩真的还是是认真的？好，我们来为大家揭晓一下这一轮大家的拍照情况。太丑了，周杰为什么要吐舌头啊？因为我要掉下去了。给后期给我修修图行吗？孙珍妮没露出来啊？对，孙珍妮怎么不算？五官没有露全，得把五官露出来是吧？五官。周深的一只脚已经离地了，所以也算你在台子上。不是，他的脚碰不到地，他不够长，不够长。这不够长就优势怎么了？这一轮你们抽到的幸运星分别是谁？耶！是不是有跟范丞丞？所以这一局胜出的是盆哥、白鹿、baby、大勋和周深，你们都站在了台子上，且五官都被成功拍到。来到眉飞色舞的场合。不是你，你们能给我俩端弄一 cut？ 你看他在那干啥？这坏老头。请两队抽取幸运星，来抽一个。我抽一个，我抽一个。抽。我们就都尽力吧，就不说了啊。好，又啊，你刚才做的非常好啊。对啊，咱们整体战术就是成功了。但我得赌，我也不知道谁是幸运。你不用赌，你只要能把他弄下去就行，因为他上来还得推别人。对，或者是，但这次我不一定一个人能糊弄过他了。他现在你看，他现在已经来了，绝对的泥鳅。他现在已经开始暴走了。啊。他已经天不怕地不怕了，他把自己裹成了叫花鸡。来吧，在跳是爱情如烈火，心在笑不过的人是我。摔跤了是吧？你们不要再摔跤！谁来？镜头看镜头。
你不觉得这泥敷到脸上，脸上就紧致了吗？我现在全身都很紧。我现在很紧致。我现在头发后面，我头最紧，头皮有点紧。看我这一块，我这硬，一块死泥。程程，如果还有机会的话，我给你头发好好抓抓。我们看一下这一轮大家的拍照情况。哎，我还在。哎，我在吗？你在下面。我算吗？只有 baby 吗？只有我。只有 baby 站在了台子上，且露出了五官。哇！哇塞 ，baby 姐，你细看我都没找着她在哪。我也没找着她在哪，但是我在。好有史诗感啊！为什么？所以 baby 是幸运星吗？是。恭喜蓝队得了两分。哇！你是啊？我是啊。你不是吗？我不是。接下来进行第三轮，你抽吧，孙珍妮，请抽取幸运星，抽签去。哎，你来这床上真舒服，你泡吧。这不是两个沙雕吗？不行不行，我这哇，这都湿了后面了。啊，我还是不说了啊，自己随意发挥啊，大家。好。小李老师。接下来这首歌我们之前有学过这个舞蹈啊，大家恢复一下记忆。投篮那个吗？对。那我们要好好跳。请出歌。忘了。我忘了，我一点也不记得了。我也忘了。他这个这哪个呀？这哪个？哪一个？哪一个？陈哥给我一组了。哎呀，我去都还好吗？再来十轮，再来十轮。你今天不胖死不行。行，给我胖富了为止。我不要人参了，求求你们，我不要人参了，我自己去种。我再也不劳而不劳而获了。不是，我的头为什么这么沉啊？因为你已经没有头发了。这都是泥。我们来揭晓一下这一轮的结果。哎，我五官还在。我在，我在。感觉范丞丞只有个头哎。你看我。但是我要说我蒙住陈哥的嘴，最后他就舌头舔开。你太拼了。我们比较明确的是大勋、施博宇、周深、沙哥在台子上，且露出了五官。baby 在台子上吗？我最后是跳起来的，我抓着我前面的悬空的，对。baby 五官露出。我呢？你根本就没在台子上。我这样呢？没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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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在他背后。没有没有，这个高度显然不对。怎么？我是你看我有人多使劲揪我的头发，那高度能对吗？谁揪你头发了？那个手是谁的？黑手，幕后黑手。那只手感觉很诡异啊。目前为止蓝队暂时领先。还有几局？还有几局啊？再有几局可能就看不见我们了。还有一些局。还有一些局。
请大家抽取幸运星。不是，现在我都分不出粉队和蓝队了，我就把谁都往上推。现在分不出粉队和蓝队了，我就把谁都往上推。现在，走开！你干嘛去？哦，你去那边。我以为你们看不出来我。你得从下面抢过来。怎么就手气这么好？走开！走开！哎！啊！走开！哦，啊！你刚试的炼丹炉里刚出来吧？啊！我看我要改变一下战术，我们现在尽量把人往下拉。对，你把他们拉下去。那你得这么下。可以啊。那我们呢？请出歌。请出歌。喂，路怎么转来的？他妈哪溜达呀？你溜达什么？跟着我，不绕圈圈的，绝对不是这个，绝对不是中间这个。白子，绝对不是中间这个。你这腿差点没给掰折了！就是我向往的跑男吗？多有意思啊！你刚刚干啥了呀？你刚刚干啥了？我这有没有人拍上？你刚刚干啥了呀？我们来揭晓一下这一轮的结果。范丞丞在上面呢，他不在上面，他腿在，我腿在。那个错位图，屁股是我，这是错位图，这真是我，这是我的屁股，这是我的，不是范丞丞的屁股，我的，这像沙哥的，这是不是你的屁股？这是我的屁股，是我的屁股，这是我的。现在大家抢屁股。我牙真白啊。这一轮没有成员胜出。我现在是不是只有五官在外面？没有了，啥没有？没有，你只有眼睛在外面，你牙跟眼睛在外面。魏大勋眼睛已经合上了。魏大勋眼睛都合上了。我歇会儿。现在其实分不太出来魏大勋和晨晨，你们俩很像。不是，我给你照个镜，弄成中分，给大勋弄成中分。我不分，
很好看、哎、好看哇！你在倒模吗，魏大勋？兵马俑。我没想到跑男最先用了两个 AI。都来吧，深深。No， 你别藏着掖着了。啊！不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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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无力反抗了，周深。他们真的好想。OK， 现在咱们仨能合照。OK， 咱们仨要露牙啊，露牙照。这耳机改名叫《动物世界》多。要不要？这样，那个海报那个是吗？不是，鳄鱼。你是鳄鱼。好像啊，好适合。你帮我猜什么动物？好像一群妖怪。你们留在这儿吧，真的。接下来是最后一局，请两队先抽取幸运星。能换一个吗？为什么我每次都是他，他每次都抽中我？等一下，不对，不是他抽。你想干嘛？他看不清我，看不清是哪一队。请大家加油了，最后一局。妖魔鬼怪就位。把他们全部拉下马。对，我们要的战术就是谁也别好过。我要上台，上台。我的秘诀就是扒拉着陈哥，这把谁也别想上台。最后一轮，请朱哥。演漫威的都没问题。你是希瑞的那匹战马吗？来来来，多来两个，多来两个。这是冲啊！炸死他们！别吓我！你是哪个奥特曼吗？当年爸爸的肉吗？小孩小时候是怎么长大的？为大家公布一下最后一轮拍照。深度好睡眠，为奔跑加速，喜临门床垫提醒您，下节更精彩。本节目由安慕希独家冠名，换新美味，奔向美好，一起安慕希。本节目由深度好睡眠为奔跑加速的喜临门床垫特约播出，欢迎登录联合独播平台 Z 世界、优酷、腾讯视频、爱奇艺观看更多节目内容。为大家公布一下
最后一轮拍照。范丞丞，范丞丞，原来是你，范丞丞。你差点让我吃了。魏大勋吗？复刻一下。周深，你还拿脚拐着人？周深这小姿势拿的还不错。好像是真的没人注意到他，他太小了。跟我现在这样，我能注意到他。只要离他的每一张都很有幸福感。所以这一轮成功的成员是施博宇、周深、晨哥、程程和孙珍妮，恭喜各位！最终恭喜蓝队胜出。蓝队因累计了十颗人参，粉队五颗人参。你们吃的都流鼻血。现在 baby 姐那个安慕希，再找你点盐吧，兄弟。安慕希零蔗糖超好喝，更顺滑，升级口味。这就是新升级的安慕希经典原味酸奶，口感更顺滑了，营养也更多了。安慕希零蔗糖，健康酸奶新选择。安慕希的经典原味升级了配方，不但配料表更简单，喝起来口感更顺滑，还能感受到奶香浓郁，质感柔滑。而且安慕希的酸奶中比国家标准多了35%的蛋白质，营养又健康。还有全新升级的零蔗糖酸奶，健康酸奶新选择。珍妮和施博宇带来了你们店里的招牌鸡汤，所以在这个环节的最后，同样也要送给大家一句鸡汤。有些过不去的坎，我们以为是自己腿短。其实站起来没有过不去的坎。好受伤啊，这个鸡汤。接下来就请大家前往下一个场地。奔跑吧，人生。泥潭啊，确实两年只能玩一次，太累。我没想到是这样的，太可怕了。真的。说先说了一句，你们这些是我心心念念的什么玩意儿，看着台子上，这就是我向往的跑男吗？太可怕了 ！Baby 姐，你还有空发一组自拍？然后底下的词条是 Angelababy 洗洗还能要。哇塞，我感觉这一趴费尽了我毕生的精力。但是他们对你的评价很好。你出圈了！我像鹰角大王，鹰角大王，对，鹰角大王，鹰角大王。永渡，你看我知道是那个吗？就是《银河护卫队》里面那个蓝色的脸，吹哨那个。吹哨那个。像的，战损200%，形象全没了。我以后再拿那个形象去接两个。可以。分享美好，一起安慕希。哇哦，你好漂亮啊！哎呀，这环境不错呀。来吧，粉队。是啥意思？我们是年队。各位成员，作为两家餐饮店的骨干员工，准确快速地记下顾客的需求是非常重要的。马上我们就要进行第二个任务，来考验大家的速记能力。速记，简单来说就是自己画画自己猜。每队各派出一人，将导演说的词按顺序画在数字格里。画画结束后，导演报数字。25号的答案是。范丞丞。率先猜出该数字对应内容的队伍积一分。鸡爪。对战结束后，计算每队总积分。会不会有的菜说出来我不认识？如果出现了，你咋画？你就是。
他说出来一个词儿，你以自己铭记的方式去画。对，他不一定像，但是你自己知道是什么就行。啊啊！我去吧，去吧。我的脖子。这，我先来吗？我们团队最优秀的坐飞机都算数的人。事儿，全国人民都知道你在飞机上被九九乘法表。我来，儿哥，你害怕了？我这个，我一会儿去吃点记忆胶囊。第一轮比拼正式开始。一号镜子，二号猫咪，三号灯塔，四号瑜伽，五号针管，六号帆船。七号冰雹，八号电脑，九号斑马，十一号辣白菜，十二号钢笔，十三泡菜，十四米肠，十五开关，十六轮滑鞋，十七毛笔，十八灯笼，十九电饭锅，二十熊猫，二一外星人，二二蜻蜓，二三签字笔，二四鸡爪，二五出租车，二六大米，二七铃铛，二八火焰，二九羊驼，三十汉堡。时间到。两个人画完都沉默了。Baby 大概有二十个画的都是一样的东西，持有以后就是雷同，都是脸盘子是吗？哦，孙珍妮画的很清楚哎。接下来我们就要为大家来出题目，请问六号的答案是帆船，正确。请问十七号的答案是毛笔，正确。OK。请问十五号的答案是开关，正确。嗯，请问二十四号的答案是鸡爪，正确。请问十九号答案是十九号是什么呢？十九号是什么呢？十九号到底是什么呢？我知道，我知道，十九号。三二一，请孙珍妮回答。电饭煲，正确。哦，对，确实是。请问四号的答案是不激动，四号是这是蜻蜓吗？错误。瑜伽，正确。哦，格局要打开，格局要打开。我看一下你画的瑜伽，它确实像瑜伽。你画了个啥？二十五号的答案是出租车。出租车，错误。嗯，哥，你这干哈？你在这告诉人二十五是出租车。Baby， 二十五号。是出租车呀，是出租车呀，二十五号，是出租车，是啊，是出租车呀，是啊，是啊，是出租车呀，二十五号，是出租车，是的，是是的啊，是的，我们这样把序号改一下。我也想说出租车。晨哥刚才都质疑自己了，我怎么说我差点要吃药了，我说我要排本了都，排本要了吧？二十五号出租车正确，请问十一号的答案是？出事了，出事儿了、啊！我真不知道，出事儿了。这个是，辣白菜。正确。你画的这是辣白菜？我不会画、啊。请问十三号的答案是泡菜。正确。好。最后一题啊，请问二十九号的答案是？
羊驼，羊驼，羊驼，正确。哦，第一局粉队暂时领先。哦，也很棒、啊。哇，谢谢。虾哥打样吧，虾哥不打样，我就寸步难行了。虾哥，我留到后面收礼，收礼，不是收底，收礼。我来吧，加油加油，来吧，你来，我最后。你俩又正面交锋了。我是画也画不出来，强也强，我也是。但你俩一样。我这个画画这一趴，我就要跟你证明，我们俩的 IQ 绝不是在一个层面的。立 flag 了是吧？请听题：一号冬瓜，二号跳舞，三号土豆。基本上这个想象的画面都是以圆为主。四号鸭头，五号零蔗糖酸奶，六号纸巾。七号高丽参，七号高丽参，八号延吉打糕，九号南瓜，十号通讯录，十一号垃圾桶，十二茶叶。十三企鹅，十四油条。十五篮筐，十六棒棒糖，我们这里有一位。十七哪吒，已经放弃了。十八范丞丞，十九荡秋千，二十相貌舞。什么？什么？相貌舞。那个。转的甩头的那个。啊，相貌舞。二十一闹钟，二十二刮风。二十三打喷嚏，二十四草莓，二十五魏大勋，二十六马桶，二十七电风扇，二十八灭火器，二十九超市，三十哑铃，时间到。这是消消乐吗？大胆用方和圆，经常是几样东西同一个表达方式。这是啥？那咱们赶快就回答问题吧。这游戏主要比的是记忆力，来吧。请听题，请问十八号的答案是？范丞丞。范丞丞。请问。二十六号的答案是，二十六号二马桶。请问，十七号的答案是，哪吒。正确。这哪吒你咋认的？请问，二十五号答案是，魏大勋。请问，四号答案是，鸭婆。二十三号答案是，哎呀，慢呀慢。你说，你说，二十三号在送呢，你说二十三，你说，打喷嚏，正确，啊，有场外告诉我，十四号答案是。油条，油条要怎么画呀？十五号答案是篮筐，正确。请问十一号答案是？我这十和十二、十一、十二都是差不多的一种。这个十一十，我想知道一下十、十一、十二东西差不多吗？十号通讯录，十一号垃圾桶，十二茶叶。哎呀，水桶，错误。垃圾桶，垃圾桶正确。十二号答案是茶叶。
十号，答案是通讯录。正确。真的画画很厉害。十号通讯录，十一号垃圾桶，十二茶叶。请问八号的答案是？程程。程程先抢答。你说吧。你就往这看，你能看出啥来吗？我问你，俩人都空的是吧？真行啊，看我俩都是空格出这个是吧？行，真棒。最后一题啊，请问二十八号的答案是？我知道。你说，你先说。我要告诉你，这我知道。你说我听听。灭火器。正确。太厉害了。好，这一题封神了。输了咱们，他们答得多。你俩上。陆白神州。记不记得神州和陆白？哇塞，白多。你以后叫陆白吧，你以后叫神州。我不要俩三队。我画画俊来，太难了，这个真的很难。你别说，还真有点紧张。会吗？请听题：一号腰带，二号音响，三号黑板，四号茶叶蛋。五号电热毯，六号美人鱼，七号冰糖葫芦，八号开心果，九号报纸，十号三弹一月，十一号鹰钩鼻，十二大眼瞪小眼，十一号鹰钩鼻。十二大眼瞪小眼，十三面粉，十四流口水，十五弹簧，十六豆腐脑，十七黑丝袜，十八向日葵，十九胡椒粉，二十牛郎织女，二十一小笼包，二十二桌球，二十三黑芝麻，二十四红领巾，二十五花菜，二十六猫头鹰，二十七火烧眉毛。太难了。二十八围裙，二十九故宫，三十蒲公英。时间到，评比。哎，昨天晚上你干嘛来着？老师。没事，你别紧张。他俩这局巅峰对决，不提示啊！请听题，请问十一号答案是？周深，鹰钩鼻。耶、yeah, ，坐下，都给我坐下。那个眼睛最小那个，别跟他站着。请问十三号答案是？面粉。周深先。面粉。我先按的。周深先亮的，确实是周深。请问二十六号答案是？猫头鹰。哎。周深，猫头鹰。请问，好，我们的，你先说吧，说吧。白鹿生气了，你说吧，生气了，赶紧的，你说吧，谁先？你说。行，我们不说了，你说。请问，
28号，答案是。哎，不能提示啊，不能提示。回去。正确。14号答案是。流口水。正确。Nice。10号答案是。三。哦，三。弹音乐。正确。请问29号。故宫。正确。Nice。这都看出来。请问12号答案是。周深。大眼瞪小眼，正确。巅峰对决，请问27号答案是周深。火烧眉毛，请问17号答案是白鹿。你猜吧。不急，咱有的是时间分析。有的是，这应该是个音符。3、2、1，请作答。嘿，丝袜。正确。耶、yeah! ！傻了吧？咱俩仨脑子都不出来一题。请问，16号答案是周深。这是电磁炉吗？你烦人。3、2、1，汤。错误。豆腐脑，这都看出来，太厉害！最后一题啊，8号答案是开心果。开心果，哎，白鹿跟周深打平，分别得了6分，蓝队暂时领先。派出你们队最强的人来。你们4个一起上，对付我们5个。你不去，你快点的。我快，我记不住，我记不住啊。请听题。数位加油。数位加油。1号刮胡刀。2号击飞弹打。哥，快点。3号眼镜。4号怀孕。5号玩偶，6号蟑螂，哎呀，好像啊。7号肥肠，8号鸡蛋，9号蛋糕，9号蛋糕。我觉得我们可以放弃了。蟑螂，卷饼，小狗，高跟鞋，脸谱，梨，沙溢，哎，孙悟空，孙悟空是方的吗？龙，沙哥好像龙。29烤串。30柚子，啊，柚子，柚子，柚子，这是3、2、1，柚子是啥呀？我们这组已经放弃了。不是，关键是我们就是你昨天说了好多词儿，他没见过，他不知道是啥。柚子是柚子，没吃过是吧？啊，主要靠抢，你主要抢，你我告诉你答案，你听我的，你这个特别我知道是啥，我也知道。行，请问15号。高跟鞋，正确。请问2号答案是？他不知道，他不知道，你别说，你别说，你别说，别说，别说，我知道，我知道，我知道，你别说。三，我糖葫芦。2、1，错误。鸡飞蛋打，正确。哦，就这么一个，你看看，他就明白。请问4号答案是怀孕，正确。你这个话最好。18号答案是，梨子，水梨，正确。12号答案是柠檬，正确。请问10号答案是？我的反应好快啊！还慢了吗？卷饼，
正确。耶，继续啊。请问，请问，怎么了？你回答吧。你说一说，抱歉。请问七号答案是？肥肠，肥肠，肥肠，正确。七号肥肠，你们这个集体的力量太大了吧？肥肠，我看懂了。请问八号答案是？土豆，不是，鸡蛋，正确。呀呀，哦。二十五号答案是沙哥，孙悟空。正确。二十八号答案是白鹿，啊，沙哥。白呀，白呀，白鹿是替我拍的，我手跟不上。我们这儿有拍，有替拍，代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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拍。站，我站姐。代拍，是我。二十八号答案是龙，拍替拍龙。正确。最后一题，请问，开，十六号答案是洋娃娃，正确，输了吧？没事儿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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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虽败犹荣，没事儿，没事儿。恭喜这一轮胜出的是蓝队，耶！所以在这一项任务当中，蓝队可以暂时获得十颗人参，粉队获得五颗人参，耶！所以在这个时候，我也非常想对蓝队说，当你被失败拥抱的时候，成功很可能在下一项任务等着你。所有的鸡汤都给他们了，是吧？是他们输了也喝汤，是赢了也喝汤。我们这边就是吃干的，我们这边吃肉是吧？我们这边吃干的。好，那么接下来就请两队前往我们今天的最终任务场地，来决出最终的赢家。奔跑吧，人生！骑上我的专属座驾台铃长续航电动车，我先出发了哦。电动车呢就要长续航，我们台铃啊专注长续航长达17年。掌握了长续航核心科技，还创造了长续航世界纪录，不得了，不得了！就像这款可爱、精致、复古的甜宠新品开心一样，它是台铃超能 S 系列的颜值担当，全速100公里，完全能满足日常生活和工作出行了，省时、省心、省力，骑台铃真开心！铃铃铃，走喽！大家好，我们现在所在的位置就是朝鲜族民俗园。在公布今天最终的规则之前，有一件非常重要的事情要告诉大家，蓝队的外援已经到达了。让我们有请中国短道速滑运动员、世锦赛冠军、平昌冬奥会银牌获得者许宏志，欢迎。二到中国队勇士，这下速度起来了，上，漂亮，上来了，漂亮。欢迎欢迎欢迎！外援，外援，非常安心啊！这外援给找的也太硬了，上来就冠军，你这玩意儿。经过白天的努力。两队分别为自己的队伍赢取了一定数量的人参，究竟能不能把你们赢得的人参带走，就要看接下来的这项任务的胜负。接下来我们就要在整个民俗园展开一场阵地争夺战。阵地争夺战，在园区地图上有13个点，每个点位都有一个可以插旗帜的旗牌，两队需要背着15面自己队伍的旗帜出发。我要插旗。任务开始之后，把旗帜插到旗台上，就可以占领这个点位。当某一方队伍占领3个或3个以上点位时，系统会自动连接这些点位，形成一个最大区域。啊，连起来能干嘛？他们是不能来了吗？
一个小时结束之后，两队谁占领的区域面积更大，谁就获胜。但不是你点位占的多就有用。对。一旦一个队的区域形成之后，后续对方占领其他点位以后，是无法越过这一队的面积区域形成连线的。哦，他隔在中间就不行，隔在中间你是连不上的，那就连线失败了。对，如果被占领了呢，就没有办法再占领了，是吧？如果某一个点位已经被对方占领，但是这个点位没有对方的成员在看守，那么你可以消耗自己的一面旗，替换对方的旗子来抢占这个点位。哦，还人得在那守着，才确定安全。如果对方的成员在看守，那么需要插上自己队伍的旗子向对方发起挑战，如果挑战成功，这个站点就归你所有。挑战是什么游戏？今晚挑战的方式是拔腰旗。什么旗？拔腰旗。腰旗对决时，率先拔下对方全部腰旗的人胜出。女生只需要拔掉男生的一根腰旗就可以胜利。这个和撕名牌也没什么区别吧？挑战大勋哥，来吧，来吧，勋哥。我都没玩过这个。对吧？哇，这很残酷啊！各位成员请注意，阵地争夺战现在开始。我先去一号，那我去三号，我去五号吧。这个怎么这么的刺激呢？阵地争夺战。游戏开始，奔跑吧，奔跑，跑起来，跑起来。他俩一个休息室，一个工艺品展示。我就在四号，沙溢去八号。咱们就先把这四个点一站，儿歌激动。哎，十三就在这儿，珍妮。十三就是十三。好。珍妮，我觉得你就先藏起来吧。然后你藏起来的时候，你也得让那个摄影师藏起来。哦，我看过综艺，都是这样的。你快藏起来，不能让他们觉得我是小白。到位了，跟我说。这哪能藏？帅哥，你来吗？那我们就在这儿吧。去我的演员休息区。咱们到点埋伏，你先不插旗。今天我要在这儿创造奇迹。我已经到达八号点位。我到这四个农场了啊，准备开始埋伏。先不插，先隐藏着吧。我已经就位了，多好。是有了是吗？蓝队占领了一号，他们插了一三五。好，那我去三号先放一针，先把这个连起来。他们是一三五，我们要不要把旗现在插上？但我们不插上，他们如果连得更大，我们就插不了了。一旦一个队的区域形成之后，后续对方占领其他点位以后，是无法越过这一队的面积区域形成连线的。所以我觉得可以先把四和八先占上，你们觉得呢？我觉得先把四和八占上吧。嗯，我觉得可以。我占了，四号和八号点位都插齐了啊。这个响是什么？哦，有人四号，他们占了个四号，我估计啊，他们想的是从中间把我们拦一下，他们就站他们那边了。但我现在过去他们那，我就瞅瞅去什么情况。我现在去插九号，他们的四号应该就没用了。他们把酒占了的话，四咱们就没有用了。大勋，要不然你去一个点位给他拔了一个。好，我可以去，我可以去，我去他们偷家去了啊。石博宇已经过来了，他们那三个点位可能有两个人守。二子荣志，一号和三号拿掉，这样他就连不上了。这一号必须在。
三号没人。你看现在这局面，不就给他们掐了吗？大勋，你去把他们一号拔了，他们就很尴尬了。偷一号去，我就一面旗了啊。魏大勋来我这儿了，那我去吗？没事，我可以。一号有人会挑战他。你要干嘛？挑战一号啊，没办法了。魏大勋来挑战一号了。来吧，哎，来吧，我想扯一根，你得扯我两根是吧？对。实在是不好意思啊。哎呀呀！哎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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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实在是不好意思，我受不着了，受不着我。你揍吧，走不了他。你揍吧，走不了他。揍吧，走不了他。哎呀，发簪都掉了。哎，对不起。一号被我占领了，我没棋了。那我占了。我是现在三号，我能把他们打断了。来吧。没事，你守在那儿，守在一号。谁过来一号挑战魏大勋？快来，他把我一号抢了。我的个妈，全没了。那我去吗？你们来挑战一下魏大勋，他没棋了。我还得去看看。走没走？一号一定要挑战成功啊！一定要挑战成功啊！哦，对啊，你咋坐这了？这不守阵地呢吗？我跟你唠会嗑。看你不是来跟我唠嗑的，挑战。哎。开始吧，哥，你低点儿，你太高。我不要握手吗？把自己袋拽了一个，完了没了，你不还能守呢吗？我拔的不厉害，我守啥呀？我连你我都拔不过。拜拜哥，一号拿下来了。那我们占了一号也不能过他们这个吗？呀，我给八号整了不就完事了吗？还不如差四号呢。得来一个人去把四号给弄了。军师一般都是在后方指挥前面作战的，有指挥军师流鼻涕了。我去四号吧。这是四号吧？来一个人去四号，我在六号。四号没有人。四号我查了。被拔了，哪块被拔了？四被拔了，哎，不对，四被包了。我现在可以防守两个点。你四号、五号一定要看好，李晨也在这附近啊。我就搁这溜达，我站岗，被人偷袭喽。对讲机我一别。四号、五号对我们来说很关键，有人挑战的话，你要马上说啊。信到十六。哎呦呦，挑战是你也没有用。信到十五。好，沙哥在八号。OK， 四号、五号交给我了，同志，我路过一下。四号守住啊，门守住。
我路过一下，同志。这个是咋的啊？把戏成功了，把戏成功了，他这么快把戏成功了，对面他进来就往里跑啊，我只能退守五号了。这个游戏确实挺难。我在四，我在四。大勋，你现在在几号？我在三号喝酸奶呢。啊！我们先把十二、十三占了。不是，你现在最重要的是要把九号除掉，九号除掉，咱们才能连上。那谁去九号看一下呗？换我，我来挑战。我去，我知道那个位置是周深，我去。我们九号很重要，他们三四八，如果他们拿九的话，他们的那个位置就很大了。我觉得我先去守号了。要不你帮我守九号？好。我觉得九号非常重要，所以我觉得九号让战斗力更强一点的世博宇来守。啥？去拿十一号不是可以扩得更大？沙哥站这儿，我去拿十一号，那八号就没用啊。十一号在哪？就这个吧。我去拿这个。我到十一号了，我差十一号。陈哥来了来了。你是在几号？九号，九号。因为我等九号失手了再插，十一号没用了。我插十一号了，现在。九号，九号，陈哥来了，来了。来啊！我都没玩过这个，来吧。这个也太重了吧！哇哦！哇塞！好。陈哥挑战成功，要有人过来挑战了。争夺结束，还剩三十分钟。他们会有三四九的三角形。我们要去把他们的三角形给破坏掉吗？等于是集中攻他们。三号、四号、九号，其实就去三号、六号，给他一个抢了，一个占了，他那中间的都废。我觉得可以去挑战三。对，你去挑战三号，挑战成功我就插六号，我在六号守着。完了，三晨晨在六了。白鹿和孙珍妮，你们要用你们的棋了。因为你现在没站上点儿，他们可以侵入进来。我不能再让他往里挺了。哎，我去一下六吧。对，六站吧。我去六，我现在在我们那边。完了，三晨晨在六了。去弄三号，去弄三号，弄三号。三号是啊，这对吧？我在三号了，我在三号。你插吧，我也会插的。来吧，挑战。女生需要判断男生的社交。来吧。哎！哎！哎！
宇哥了啊，来宇哥。整了吧，我四根绳。等会儿，等会儿，等会儿，不想继续这么尖叫，尖叫不行。那换一种，换一种，换一种方法。换一种。说抓不过，你就在这不走了是吧？啊，再见。六号失败了，范丞丞在六号。六号站下来了，我站了三号。我的妈耶！去弄三号，去弄三号。三号是这对吧？我在三号了，我在三号。三号来人挑战我了，我要挑战大勋哥，来吧！三号要接受挑战了啊！来吧！先礼后兵，哇！我没事吧？没事没事没事，还好吗？完了，我失败了，三号没了。我失败了，哈，失败了，三丢了。呀，我去十一号，有人去十二吗？先把十二和十三占了。十三，十三谁在呢？十三我在，十二、十三我都能查。插上，插上。还有一个，七号我插不插？现在有棋就插。老沙，你能把他们的十一拔掉啊？就是那个什么什么摔跤场，摔跤场，他们的十一非常重要，核心位。对对。争十一，十一站上之后，不就给他们掐了吗？沙哥来十一号了，八号没人，八号没人。你要挑战啊！你这位置太那啥了。我跟沙哥在十一，应该开始挑战了。周深在那守着呢，我看看能不能赢他啊！这个是灵巧的事儿，它不是劲儿的事儿。好，来吧。挑战失败了，十一号。你还可以挑战我，你还有一面旗。我不挑战了，让别人来吧。十一号他们守住了，那我来挑战十一，我来挑战十一，你回来守四和八。啊！哎，你倒可以试试。烦死了！哎呦，沙哥的棋哦，可能就只能放在土下了。好嘞，那我过去，我来吧，我挑战，我挑战。啊！但我必须要，这个太重要了，这个点。这个点重要，我不重要呀，陈哥。雨深，抱歉。我用安慕希林蔗糖的拒绝你的挑战。来吧，深深。哎。
走私来了。十一失手，我正好手挂到你裤兜上了。对，我知道。对，刚才就手短了，要不然我就扯到你的那个了。那我现在去哪儿？哪还需要我？守住八和四之间就行。不行，我怕不能跟周深说，周深在听。没了啊哈！啊，什么？我是要去门口换裤子吗？哦。我相信他们应该不会再来十一了。我想去挑战十三号，然后我在想晨晨可以看一跟七。这是几号？我在九号，我要不要拔？要拔，要拔，要拔！周深在九号把我们旗子拔了，但应该没事吧？我把八拔了。插上了，插上了。沙哥来十一号了，八号没人，八号没人。又更新了，他站九号没有意义。一旦一个队的区域形成之后，后续对方占领其他点位以后，是无法越过区域形成连线的。四号和四号就守住，咱们就赢了。如果我们能把四号、七号拿了，我们的面积是比他们大的。那晨晨可以去四号插一下旗吗？晨晨。四号、七号都可以的话，插一下。OK， 我就看一眼七号有没有人吧。你去哪儿啊？我随便看看。这是几号？如果我们能把四号、七号拿了，我们的面积是比他们大的。啊？我要插旗，我先来的。我插旗，他没站那儿，我插旗，我插，我插，我插旗，我插旗。我不占领了，不行。范丞丞，范丞，范丞丞在七，范丞丞在七。来吧。来。没事，他要拔你，珍妮，你就跟他挑战。薅下他一根儿，你就赢。范丞丞在七，范丞丞在七。来吧。范丞丞跟范丞丞在打，我去把六拔了，你觉得呢？可以，可以，没问题，没问题，没人那就拔掉。啊！开始了啊！撕名牌多好，突然感觉。哎哎哎！不用抓手！哎哎哎！不用抓手！一个了啊，还有一个。哎！哎呀，我第一次来，你让让我吧。他使这招了。哎呦，我第一次来。不行。让让让让让让。那没办法，我这给我派任务给我了。哎，求你了，求你！我以前给你投过票的。来了，来了。投过票，投过票没用，投过票。你不知道这五年我经历了什么。是吗？结束了。耶耶，谢谢你。嗨，好了，乖乖待着啊。孙珍妮诱惑我，然后我输了，没抵得过美色。程程，哎，怎么办？挑战不赢。走吧，咱们失败者，别在人家的地盘待着了。去哪儿？各位成员请注意，距离地盘争夺结束还剩十分钟。我
我觉得我们剩下这两面旗先不要再动了。一定要留两面旗，留两面旗跟他们形成一种制衡，别都插上去了，没有意义。他们现在就三面旗，周深跟许宏志现在也都没有了。世博宇现在在守三号点，现在只有 baby 跟范丞丞。他们现在就三面旗，现在咱们一共就把握这四个点，就是四六十二十三，只要把这四个点守住了，咱们就赢了。现在咱们的面积比他们大，四号就守住，咱们就赢了，因为只有四号卡着他们，他们非常难受。我们现在最重要的是四号，如果我们能把四号拿了，我们的面积是比他们大的。现在咱们四号很重要啊。范丞丞可以去四号插一下旗吗？去四号是吧？四没人守吗，晨哥？四在哪儿？不有农家吗？就那儿，就那个院里。快去四，快去四，晨。快去四，快去四，快去四，快去四。我去四。如果我们能把四号拿了，我们的面积是比他们大的。只要把这四个点守住了，咱们就赢了。现在咱们的面积比他们大。我在四，我在四。你就把四守住吧。晨哥守住四号，咱们就赢了。那个四号是晨哥，还有必要吗？范丞丞来挑战我了，我弄不过哥，硬着头皮是不是也得上啊？来吧，挑战，挑战，挑战，来吧，非得鸡蛋碰石头。挑战成功了之后说一下，为什么来说一下？老李鹏，你这一步至关重要啊。把旗插上吧，等会儿，你不在上面吧？不是，我在，你插上就代表挑战。不是，你现在不在上面，哥哥。没有没有，你接受，你刚才说的是挑战我，我接受挑战。啊，来吧。啊 ，OK， 来吧。什么意思？这大手。深度好睡眠，为奔跑加速，喜临门床垫提醒您，下节更精彩。本节目由安慕希独家冠名，换新美味，奔向美好，一起安慕希。台铃长续航电动车，奔跑吧官方指定电动车。啊 ，OK， 来吧。什么意思？这大手，真弄不过哥。还有一个，还有一个，哇塞，陈哥，兄弟们，我烂了。不是，有时候挑战也需要，今天也教给大家一个道理，人生啊，换个衣服一会儿，不是那么轻易就能突破自我的。其实你有很多的价值，你可以在别的地方发挥，不一定是要非得跟这种恶魔对抗。我下一把下一季必须跟他一直一组，一组一定的，下一把咱俩就是一组，保护你们，换个衣服一会儿。不用换，这是我的战果，我努力了。四号挑战完了，然后失败。程程的棋没了，现在就 baby 一步棋，石博宇一步棋。
深深，你要不过来守八号，我还有棋，你过来守一下八号。八号是吧？我来了，八号。Baby， 你走吧，我在八号了。你守的哪个点啊？你帮我看一下三号。OK， 废了。各位成员请注意，距离地盘争夺结束还剩五分钟。其实现在最重要的点就是四号，晨哥在四肯定弄不了，放弃吧，别浪费了。拖一拖时间，因为其实我在四，他们连不上，除非他们有人有旗子的能挑战四，要不然他们永远连不上。哎，你说这个要是赢了，这人参怎么吃啊？要说吃法，哥哥可以多说两句。哎，怎么办？挑战不赢。挑战不赢陈哥呀。有点乱，他怎么才能赢呢？哇，那到底该怎么办呀？哎，十一号有用吗？十一号有用吗？我在十一，没人。但我们现在程程的棋已经浪费掉了，我们只有两个拿掉他们棋的机会了。要不我们去拿十一、十三，我们这样面积也大了。对呀、啊，他们觉得十号、七号重要，咱们给后边掏了不就好了吗？世博宇有棋，十三他拿了，然后我把十一也插了。好的，好的，我在路上。你快点去啊！快去十三，他们应该很多人在十三。十三在哪呢？完了，来我这儿了，世博宇来我这儿了。沙哥，我们没有退路可以走了。但是你挑战我，博宇你连不上的，四是有人占的。你到十三，你没有意任何意义。我在十一，我等倒数结束前，我把十一棋拔了就行。我要挑战沙哥，来。哎呀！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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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我还比。如果十三号挑战成功，我们两个十一号也这样估计可能有赢的可能。是的，所以现在十三号很关键，世博宇对战沙溢，我觉得世博宇能赢，肯定能赢。他不一定，沙哥很拼的，沙哥最近可拼了。世博宇去了十三号，但世博宇的点在哪儿？孙珍妮，你赶快去，你赶快去偷袭的，因为现在他们有五个人，他们有五个点，所以不可能每个人都看着点，所以肯定有一个点没有人，所以你要去占那个没有人的点。我们现在占他们任何一个点，他们都肯定输了，所以要去靠孙珍妮发现他们哪个点没人守。快快快，跑起来！你哪儿呢？快快快！我在跑，我在跑，我在跑。小心孙珍妮偷棋啊，她刚刚过去了啊。其实大家不用守点，就找到孙珍妮看好她就行。十三号还在挑战，还挑战那么久。好累啊，那怎么办？我也不知道。十三号拿下了吗？挑战成功吗？那要不深深你去看看五号，找到了孙珍妮，你就跟着他就行。
他来一号了，他在我旁边呢，在一号呢，他要去五号。那你看好他，他走哪儿你走哪儿更好，比他快一步走到我们的点位上守旗。哎，对呀、啊，我战术跟着呢。世博宇挑战成功了没有啊？我现在往一和三去，你跑过我。阿飞战术了，看中你就赢了。一号没有人，一号可以去。马跳快，大仙许宏志跟着我，拔不掉啊。许宏志跟着他呢，应该是他去哪个点，他就去哪个点。我现在就带着许宏志溜呢。十三号什么结果呀？世博宇加油，世博宇加油啊！如果十三号他没成功，我们基本上就没什么希望了。十三一定要守住，沙尔刚才凶多吉少呢，感觉。深度好睡眠，为奔跑加速，喜临门床垫提醒您，下节更精彩。本节目由安慕希独家冠名，换新美味，奔向美好，一起安慕希。本节目由深度好睡眠为奔跑加速的喜临门床垫特约播出。台铃长续航电动车，奔跑吧官方指定电动车。如果十三号他没成功，我们基本上就没什么希望了。十三一定要守住。沙尔刚才凶多吉少呢，感觉。乐爷，哎呀，乐爷，厉害！挑战失败。我是彻底已经喘得不行了。挑战失败，输了。挑战失败，输了。那我拿十一也没用了。输了。输了。沙哥赢了，沙哥赢了，我们赢了，我们是冠军。各位成员请注意，阵地争夺战游戏结束。哎呀，今天消耗这么大，应该吃点参了。换新美味，分享美好，一起安慕希。陈哥好可怕，陈哥直接抢工具，啪，我裤子就啪。这一期我学会了很多东西。你就不应该进歌声，你。我提议啊，以后谁不跟陈哥一队，必须得穿一身盔甲。非常同意，陈哥可是我们的顶梁柱啊。妈呀！不行，我必须得把他弄回来。来吧。哎呀！最终蓝队面积为4022平方米，粉队面积为16929平方米，所以胜出的是粉队，恭喜大家！恭喜！你们可以获得今天赢得的十颗人参，这也就是本期 MC 为大家提供的奖品。恭喜！谢谢木西，谢。这一根参就是够牛逼钱，十根参。今天晚上必须解决掉，衍生就录这个。我觉得是这样，十个人参咱五个人也吃不完，对吧？行，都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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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们每人都送，行吗？
过去。看在程程给我买了麒麟门的枕头，我就必须得给，我就拿个枕，行不行？我也想要个枕头。买了，剧情还连上了。好，来来来来来，我们发给大家，发一下发一下，咱给友军，友军都有都有都有，谢谢。一人一个吧，谢谢。哇，这个人真的腿比我的腿都长。失败的队伍也不要过于气馁，人生其实是一场自己与自己的较量。人穷不能志短，让积极打败消极，让快乐打败忧郁。没事没事，落后是常态。让勤奋打败懒惰，我再也不劳而获了。让坚强打败脆弱，傻哥不行。在每一个充满希望的时候，告诉自己，努力就总能遇见更好的自己。我要杀你！我要杀你！哎呀！人生没有彩排。而我们这一次延边之行也将到此为止。相信大家通过两天的游玩体验，也感受到了延边这座城市的独特魅力。也希望有更多的朋友到延边来游玩打卡，延边欢迎大家。延边에오신것을환영합니다。延边에오신것을환영합니다。欢迎。延边欢迎你。奔跑吧，延边。本节目由安慕希独家冠名，焕新美味，奔向美好，一起安慕希。各位的身份是来自泰国赫赫有名的留下来家族的子女们。萨瓦迪卡。在200年前的继承仪式上，烧毁继承文件的背叛者已经被抓走了。在200年后的现在，背叛者还藏在你们当中。今天需要你们所有人共同努力，找出家族背叛者。干嘛呢？这是李荣浩。拉丁舞。哎呦！哎呦！哎！哇！哇！假的！节奏大师，我的天！节目更多精彩内容、幕后花絮，登录联合独播平台 Z 世界、优酷、腾讯视频、爱奇艺观看。本期我们在微博开启“奔跑吧奇幻微视集”策划活动，围绕节目主题发起讨论，多种助力任务、实况热聊、视频点评等不定时派送。来微博和奔跑家族一起开启美好奇幻旅程。